呀，这背影一看就有问题，不信你看的吧。先看包租婆身后是什么？牛魔王，你藏它干啥？是把你闲的？是头发？头发里没有。那再看看大爷，猴子啊！我天啊，这藏的东西让我们完全想不到啊！转过来，转过来，这身上还是鼓鼓囊囊的嘛？这大爷头上还戴个蝴蝶，你以为我看不见呀？这腰上有一条蛇，你俩上演一出能伏于蛇吗？哇，这裤腿里还有乌龟，还有老鼠，这都是什么奇葩行为呀？再看包租婆这裙子里，哇，这居然藏了一只鸡，还有一头猪啊，还有一只兔子。这鸡鸭鹅狗有没有啊？没有是吗？这大爷身上也没有了吧？找出所有动物还差俩。打开冰箱，哦，把大象装进冰箱了，又拿出来了。那这应该就没有了。转过去再检查一遍，这身后也没有。转过来，哎，这也没有啊。家里就一个冰箱，这没有其他东西啦。这怎么找？最后一只动物是什么？找了半天我也没看着啊。